道你是喜欢晴天还是喜欢雨天，不记得你的口味，你的爱好，别问时间，刚刚的可以抓紧下单过来了，再过多几天就准备放假回家过年啦。太专业化了，也少得不行，也没什么流量。
快乐一千秋，继续将怀旧进行到底啊！给你留念，一齐。人潮留下了一对爱侣，孤单的背影。客户的需求啊，现在新添加了一条优惠线呢、啊，还在施工中哈、啊。有这方面需求的客户可以下单过来了。